此番嫁去神族，责任重大。虽说你品性端正，一向让寡人放心，但到了天界，仍需加倍谨言慎行。请父皇放心，幸亏自幼便受父皇养育栽培，恩深似海，女儿定然不负使命，时刻以维系神族和人族的安稳为己任。傻瓜，叶檀。 无论如何，你都是寡人的女儿。父皇，此番做了沉冤除非，莫要再给寡人丢脸了，啊！ 少爹有亲在一起，不管他们两个有何瓜葛，他既然知道了咱们的秘密，就不能让他加入咱们尘渊。你可想好了，两族重兵皆在此，神山除非可是死罪名。今日已接亲为证，若他不再生事，我便放他一马，以免节外生枝。宁心队伍马上出发，怎么办，大人？这个少典有情谨慎提防，我实难下手，我得另想计策。